那回顾一下，我们在讲认知发展的时候，我们说我们要处理四个不同的领域关于认知发展的角度。第一个，我们讲到 Piaget， 还有我们以前就讲过的 Vygotsky， 然后第三个是 Information Processing， 最后一个我们要回过头来再讲心理计量，好 ，Psychometrics Approach。那我们就知道 Psychometrics Approach 里面会特别强调个别差异。我们要讲 Psychometrics 呢，我想顺便就是要来讲一下心理计量里面最重要最基本的在测量上要注意的事情。那这个不只是心理计量里面的基础，测验理论 不仅是心理计量的基础，也是各位在做分组报告的时候发问卷的时候会碰到的一些议题。那所以我下面就要花一点时间讲信度跟效度。好 ，reliability， 什么叫做信度？信度的意思就是说，当你在测量一样东西，做了一个测量之后，你对这批人今天做的测量，跟你对这批人下个礼拜做的测量，结果不会差太多。它不是一个你测量到的，不是一个每一个人在此时此刻的情境底下。一个很暂时的如过眼云烟般的一个态度或者是一个想法，而是它是维持稳定的一个想法，我们叫它信度。那信度分成很多种，比如说有一种叫做 test retest reliability， 再测信度，那就是跟我刚刚讲的一样，你今天测明天测后天测，你如果给同一群人同一份问卷，做出来的结果很类似，这个叫做再测信度。那再测信度通常就是用 correlation， 对不对？ time 1 time 2。 好，我们通常用 time 1 time 2， 小明在这儿，小华在这儿，小英在这儿。如果他们在 time 1 跟 time 2的两次测量，你画在坐标轴上取回归线，发现他们有高相关的话，那当然就是有再测信度咯。好，那再来有的时候呢，我们会说叫 inter-rater reliability， 叫做评分者间信度。不是所有的问卷都是自己测的，有的时候是评分者间的信度。好，那评分者间信度的意思就是说，比如说学测作文，学测作文评分者间信度就是作文都有两个人来评分嘛，这两个人的评分分数应该要差不多，才表示说你的作文其实是被评的是一个比较 reliable 的结果。好 ，inter-rater agreement。啊，第三个，有的时候我们也会关心的是 internal consistency， 叫做内部一致性信度。意思就是说，当你在测量一个概念的时候，通常不止一题。那这些题目合起来，整体合起来，它可能会代表某一个特定的概念。好，那每个题目差一点点，那可能它包容的就是整个可以包容的整个概念的内容。那这些每一个题目之间，它们应该都有还不错的相关。所以我们通常 internal consistency 是去测每一个分量表，它代表的是同一个构念的这些题目，它们之间的相关值。然后我们可以再用统计方法把它转换成一个内部一致性的值，告诉你说这个测量工具里面的每一题都是测的是同样相似的一个 reliable 的概念。好，那叫做 internal consistency reliability。 好，那如果说一个测量工具它的确是有信度的，它测到了一个稳定的每个人来测量每个人来评分，好，或者是一个问卷里面的每个题目都在测同样的东西，我们知道它测的是一个稳定同样的东西，但是并不表示它测的真的是你想要测的东西。就是一个测量工具要测到你想要测量的东西才是真正一个好的测量工具。那我们叫那个你测到了你想要测的东西，我们把它叫做效度。
好，你想要测什么，你的确测到它。比如说，好，再来举学测作文好了。学测作文会不会两个老师刚刚都评得很相似？但是学测作文不是考到你的作文能力，而是考到你的考场座号。比如说这一包测量，这一包考卷啊，按这个准考证号码排列，结果呢，前面的人分数比较 OK， 后面的人相对来说总是分数比较低。会不会每包考卷都是因为改到最后大家无力了，随便改，所以后来就越看越不顺眼，因为累了，所以那个两个老师都把你评得比较低。那会不会学测的作文的分数其实是跟你的准考证号码是前面还是后面，或者说你的准考那个考场座位是这一班的最后几个人有关？如果这样就糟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要知道说，一个测量工具，或者就像作文分数也是一个测量啊，这个测量工具是不是测了它应该要测的东西，还是测了一个被混淆的另外一个东西？好，那我们要怎么样去确定有 validity 有效度呢？我们通常会有一个东西叫做效标。好，我们把它叫做效标。我们希望，这个测量工具跟那个效标之间有高相关。那效标也可以分很多种，比如说，我们可以叫做 predictive validity。然后还有一种呢，叫做 concurrent validity。concurrent 是同时。Predictive 是预测。好，大家都知道那是什么差别呢？好，比如说我们就继续举作文的概念好了。那你们现在考试考作文都不止一题，有的是大的 essay， 有的是真正的作文。那也许如果是 concurrent validity， 你就考一个是你的大的 essay 跟你的小的这个 essay， 大的作文跟小的 essay， 小的问答题，应该它有相关，因为你们都是考了它的写作能力。好，如果是这样的话，它应该有，就是这两者应该有相关很高，所以就叫做同时效度。可是也许呢，你想要知道这个作文跟你未来，比如说到了大二大三要写什么国文课的作文分数是不是有相关，那国文课的作文分数就是你的后来的校标。那我们可不可以在大学的作文的成绩，就是大学联考的作文成绩、指考的作文成绩，或者是学测的作文成绩上，是不是可以也可以去预测你现在的作文好跟你大学二年级三年级以后的作文是不是有相关？那后面的那个后来的那次评办可能就是一个校标，然后你看你这次的大学在筛选入学筛选的时候是不是准确的能够预测你未来的表现。好，那这就是预测性的 predictive validity。 同学们都会来问我，你们的分组报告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不能建立信度跟效度要怎么办？好，那效度其实是比较严重的问题嘛，好，就是你到底测到了你该测的东西没有？这么短的时间之内你们没有办法去做预测效度，甚至 concurrent validity 也不一定能够找得到一个测量工具。那我就告诉你们还有另外两种效度很好用，一种叫做 face validity， 表面效度。表面效度是说一个测量工具它看起来像是它测了它该测的东西。那表面效度看起来不表示真的很好，但是有的时候它也算是一个指标，它到底至少应该有表面效度吧，什么都没有也至少应该有表面效度吧。好，所以呢，你们的测量工具做完之后自己看看它有没有表面效度，它看起来像不像你们真的想要测的东西。好，第二个叫做专家效度。专家效度可以用统计指标的，但是也有办法是不用统计指标的。所以呢，就各位的分组报告来说，就你们的问卷来说，你们没有办法建立预测效度跟同时效度的时候，请注意你的测量工具有没有表面效度，
然后你的测量工具有没有请老师跟助教假装是专家好了，那我们这两个专家有没有看到 expert validity， 那就这样子就好了。我希望继续你们去推，把你们在青少年心理学想要做的问题、想要了解的问题，那个 passion 能够在你们的分组报告里面做出来。好，那前面的东西要了解，但是可能是在这十个礼拜没有办法完成的。That's okay。好，今天讲到这边。我们说认知发展，我们会从四个不同的角度来看儿童跟青少年的认知发展。我们从 Piaget 的角度来看，它是一个质变，它不在乎发展的个别差异，它在乎的是发展的趋势以及它的接续性。那么我们从 Vygotsky 来看，它注重的是文化以及社会互动对于一个人的认知发展的影响。我们从 Information Processing Model 来看，我们想要从模拟一个电脑一样去诊断一个未成年的孩子他到底在认知发展上的任何的错误是因为在 information processing 的哪一个阶段出了问题。那最后一个我们要介绍的比较详细介绍的，其实前面已经一直在讲的，就是从个别差异的角度、智力测验的角度来看认知发展。那我们从开学的第一堂课就说，这个叫做 psychometric approach， 叫做心理计量的讨论。那我们要介绍的第一个，我们要介绍三个不同的智力测验。第一个叫做 Binet-Simon， 这是两个法国人。那他们做的这个，我们在中文翻译叫做比西，哈 ，Simon 翻成西，所以就是比奈跟西蒙的量表，他们是第一个现代的智力测验。那比奈他对于智力，他有一些基本的 assumption 一直用到今天。比如说那时候法国的巴黎市政府想要请他帮忙去筛选儿童，想要知道什么样的儿童是值得在什么样的幼童街上的幼童是适合受教育，给他们比较好的教育之后，他们可以变成社会上有用的人。那他对于孩子们的能力的适应呢，就是比如说孩子们的 reasoning 推理的能力啊、problem solving 的能力，就是他从这个走向去定义孩子的发展。好，所以我们后来看到的智力测验的内容很多也是跟孩子的知识性以及推理性等等的角度去看孩子的智能，这是从比希那个时代所建立起的对于智力的定义的基本的想法。那而且呢，他觉得随着孩子的年龄慢慢长大，他应该可以面对的是越来越困难的智力上面的问题。所以你会看到智力测验，它随着不同的年龄，它会有一个不同年龄层有一个不同的智力测验，主要就是从认知上面的各个角度去看孩子是不是随着年龄的增长，他可以面对的问题会越来越复杂，越来越困难。那第三个就是说，从这以上前面的两个角度，他要做的就是去做一个 age appropriate。就是要做一个 age appropriate 适龄的 items。好，那从这个角度来做一个智力测验之后呢，他们也要做的事情是说叫做 standardization。他就去定义说，那我的这些测量工具要把它标准化。比如说在他们那个研究里面呢，他们的那个测量方式里面呢，是每两个月就增加一个年龄层。每两个月就增加一个年龄层，那意思就是说每两个月就有一些题目要一些 age level， 然后要孩子去完成。那如果说他在某一个年龄层有几题是没有完成的呢，他就会停下来就不测量了，好，因为就是不必再往上测量了。可是如果说孩子在错误在几题之内，他可能就继续往上测量，他们都有一定的规定。所以意思就是说这个测量进行的过程中是用什么样的一个序列进行，什么时候该停，什么时候该继续往上去 challenge 小孩子是不是还能够做到更高年龄的
这个测量能不能完成，那都有一定的规矩。好，那这些测量的规矩呢，我们就叫它 standardization， 叫它标准化，是一种标准化的历程。好，所以现在的智力测验，尤其是个别智力测验，也都有这些标准化的历程。甚至比如说，你给他一个图形测验，然后要他拼图，那每一块图形放在孩子面前是用什么样的顺序排列，然后给他多少的时间，给他多少的时限，让他在这个时限之内完成，其实都有固定的规矩。那这些都是标准化的过程。那除此之外呢，还有Binet-Simon 开始建立的就是叫做 Norming。 Norming 的意思就是把它常模化，那意思就是说，哦，几岁的孩子在一般来说他应该在这个年龄层他应该通过什么样的测量，然后他应该通过几题。好，那他都有先规定清楚，规定清楚之后呢，每一个新进来的小孩都可以跟这个 Norm 跟这个常模来做比较，那他就会知道说，哦，这个孩子他是比这个 norm 比这个常模要更高分或是更低分。好，那用由此来判断这个孩子他目前相对于一般大众里面跟他同年龄的孩子来说，他站在一个什么样的位置。好，他是比他们更高超还是比他们 要低，都可以去做一个评估。好，那因为在 Binet-Simon 的这个测量工具里面呢，它每两个月就有一个年龄层，然后就有一些测，就是就会对他们有一些测量，所以呢，它就会对孩子在经过 standardized 标准化的测量之后，它就会知道孩子在哪个年龄层对了几题，哪个年龄层错了几题，然后它就可以指定这个孩子他现在的智能是在什么样的年龄，我们叫这个叫做 mental age。 叫做心理年龄。比如说这个孩子也许他只有三岁的真实年龄，生理年龄，可是问题是他在这个 Binet-Simon 的这个测量工具里面，他可以达到比如说四岁两个月的测量，那这个时候他的心理年龄就是四岁两个月，那相对于 chronological age 所谓的生理年龄来说，他就是比较在心理年龄上是比较高超的。好，那这样一个测量工具当然后来就漂洋过海，过了大西洋传到了美国。那美国那个时代在二十世纪初年，他面对的是一些什么样的历史情境呢？比如说那个时代有很多的欧洲移民到美国去，因为欧洲英国尤其是英国的饥荒，爱尔兰的饥荒等等，让这个农民都没有办法吃饱，那所以那个时候就有非常多的移民到美国，那也有一些欧洲的移民，就是其他国家的移民。所以到了美国之后呢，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是想要知道这些移民他们到底能力如何。好，那这个碰到了一个状况。那而且二十世纪初年呢，就有第一次世界大战。那第一次世界大战征兵之后，就希望知道说，那这些兵我到底应该给他什么样的位置在战场上面是比较合适的。所以呢，为了让这个在军队里面的人士能够筛选，能够把士兵放到对的位置去，以增加他们美国的战斗力，也很需要一个智能的测量。所以在这样的背景底下呢，在 Stanford 大学就有一个人叫做 Louis Terman， 做了这个，把这个比内改版成为一个英文版。那这就是你们在书本上看到的叫做 Stanford Stanford Binet 的测量工具。他没有用 Terman 这个人，但是他用了 Stanford， 在斯坦福大学以及 Binet。 好，那你们可以看到书本上，好，113页下面的那个 Figure 12， 那个图的最下面一行的左下角，你就会看到这个名词叫做 Stanford Binet IQ。 那么这个 Stanford Binet IQ 呢，它当然就是改版于 Binet 的这个测量工具，但是他又有一些特别的地方。那 Louis Terman 呢，就是他沿用了一个德国心理学家
重新去计算这个智能的方式，所以呢，他们就有了一个新的名词，叫做 intelligence quotient。intelligence 当然是智能、智力的意思 ，quotient 就是商数，好，所以这就是我们大家知道的 intelligence quotient， 就是智商。好，那 Terman 就是沿用了这个一个德国心理学家所做的这件事以后呢，他就说这个 intelligence quotient 的确是一个商数。它是你的 mental age 去除以 chronological age， 好，那 mental age 除以 chronological 就是所谓的生理年龄，好，那除出来的这个商数就叫做 IQ， 好，那这样子来说的话，如果然后还要乘以百分之百，乘以一百。好，那所以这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你算出来的 mental age 是三岁，而你现在的生理年龄是四岁，那么这个时候你再乘以100呢，所以你这 IQ 就等于75。所以一般的孩子如果他的生理年龄跟他的 mental age 是相符的时候，他的 IQ 就等于100。所以我们会说100就是最普通的一般人的 IQ， 就是100。好，那这样的一个做法当然有它的好处，因为你随便讲每个人的 IQ 它高于100，我们就知道他的 mental age 是比他的生理年龄要高的，他可能比一般人要稍微聪明一点。那如果说他的生理他的IQ 是比较低的，那当然就是他的状况没有这么好，但是也出现了一些问题。比如这样讲，比如说你在25岁的时候，你的 mental age 也是25，那么当然你就是乘以100之后就是等于 IQ 等于100，但是人都会变老。好，那所以人都变老的话，你的智能不可能永远不断的增加，或是你到了50岁的时候，好，所以你如果还有25岁的智力，那很不错嘛，对不对？然后你如果现在已经50岁的话，那你的 IQ 就只变成50了。好，所以呢，你不可能就是在每一个年龄层都有一个长模，所以这很不方便。还有就是随着成长，比如说一个 chronological age 是4岁的小孩，好，那他在三岁，4岁的小孩，他在 mental age 是3岁，他是75。可是比如说他如果到了5岁的时候，仍然是差一年，那这个时候他就变成80了。所以对于小于100。的孩子来说，他如果永远都落差他的真正的mental age， 如果都落差于他真正的岁数一年的话，他的智能是会越来越高的。可是相反的，如果说现在有另外一个孩子，他是很不错的，比如说呢，他是这个时候，那你会说哦，他这边是125，对不对？可是如果他到了5岁。然后他还是比这个原来要超过一年的话，那就变成120，他的智能就越来越下降。好，那所以在这样的状况底下呢，就会产生了一些对 IQ 的质疑。所以现在我们已经不用这种方法，我们虽然还留着所谓 IQ 的名称，但是我们的 IQ 已经不是这样计算了，我们是用统计方法来计算的，比如说我们叫做离差智商 deviation IQ， 这好像在第一节课里面已经讲过了。就是开学的第一节课里面，我们就讲说什么叫做离差智商呢？离差智商的意思就是我们把 IQ 的概念放在一个 distribution 上，然后这边是大样本的人数 population 母区里面的人数，那这边是 IQ 的分数，就像你在书本上看到的那个刚刚的那个图，然后呢，我们就知道说，一般人我们做了长模之后，做了大样本施测之后，我们会知道一般人他的 IQ 在100的地方应该是最多人，就是一般人就是大家的 IQ 都差不多在平均值上面。那你如果比平均值高一个 standard deviation 的话，当然就人数就变少，第一个 standard deviation 也变少。那如果是两个的话，那当然就变得更少。好，那这是他大家在高中的统计、高中的数学上面已经写过的。那我们也都知道，常态分配里面，你们看书本上就告诉我们说，这个是一个固定的 model。那常态分配下来，我们就会知道超于
一个正的 standard deviation 的人数是差不多 84%。好，如你们在113页看到的图，那如果超于两个 standard deviation 的话，就是 98% 了。好，那所以我们就可以从这样子去看到，如果它高于一个 standard deviation 或是高于两个 standard deviation 的话，它大概是什么样的，就是跟整个母群来比，它大概站在母群的什么位置。好，那如果我们有这个概念以后，我们就来看看那现代的智力测验怎么样呢？继续利用 IQ 等于100是一般普通人的这个概念呢，放在这个离差智商里面。那这些测量工具呢，它通常都让 standard deviation 这个数字设定为16，所以呢，你如果高于平均值一个 standard deviation 的话，那我们还是把 IQ 的平均值设为100。那如果是高于一个 standard deviation 的话，就是116。好，那如果高于两个的话，就是132。好，所以我们如果看到一个 IQ 的数目，我们会大概知道说这个孩子大概他站在一个什么样的位置。Stanford Binet 这个测量工具，他所使用的，他 standardize 之后，他的 IQ 分数呢，就固定是平均值100，然后standard deviation 16。好，那另外一个测量工具，我们要介绍的第三种叫做 Wechsler。好，这个 Wechsler 的第三种测量工具，一系列的测量工具呢，它的standard deviation 它是设定为15。好，所以很接近。Stanford Binet 用的是16， Wechsler 用的是15，所以你大致看到一个人的智商是115、116左右，你知道他是高于一个 standard deviation， 意思就是说他在母群里面跟他同年龄的人是差不多站在 84% 的那个位置，他比差不多 84% 的人的 IQ 要高。好，那如果说他站在132的位置的话，差不多就是98% 的人都在他的后面。好，那我们有了这个概念之后呢，就可以大概知道说 IQ 到底的那个意义，好，分数的意义是什么。那我们来介绍第三种，叫做 The Wechsler Scales， 在113页你看到那个上面的黑体字。 Wechsler 呢是现在如果说我们要做个别智力测验的话最常使用的。那小朋友到医院去，如果做请心理师帮你做一个测量的话，那即使是在台湾，他大概用的可能也是 Wechsler 这个测量工具。好，那 Wechsler 的测量工具呢，一共有好几个不同的年龄层，请你看一下书本上第一段有一些简写，一个叫做 WAIS WAIS，是 Wechsler Adult Intelligence Scale， 好，它已经出到第四版。那还有一个是跟青少年有关的，叫做 WISC， 是 Wechsler Intelligence Scale for Children， 好，所以加了一个 C， 也是到了第四版了。那它是对6到16岁的孩子可以施测，那还有对更小的小孩，对这个小学以前的孩子呢，叫做 WPSI， 是 WPPSI Preschool and Primary Scale， 好，所以两个 P。然后呢，它也是到第四版了。它是对从2岁半的孩子到差不多上小学不久7岁7个月的孩子都可以施测。那这是现在在房间哈或在临床上面使用的比较广的测量。那它也有中文版，那它也用的就是所谓的 deviation IQ。所以呢，如果测量的这个工具呢，你知道说听到一个孩子120、130啊什么等等，大概就会知道他的 IQ 大概是站在一个 population 里面的什么样的意义。好，那我们有了这些概念之后呢，我们再看一下，如果说 IQ 真的对每个人都做，我相信这边台下一定有不少的同学小时候在班上做过团体智力测验，然后说不定还被拉出来去一个辅导室做个别的智力测验，因为可能要把你放到资优班去，好，都会有这样的状况。好，那可是做智力测验它其实也有一些坏处，那我稍微讲一下。第一个坏处就是它其实是一种 labeling， 它是一种标签化的过程。
好，那在 labeling 的过程里面呢，我们就会对人产生一个 stereotype， 刻板印象。那这个刻板印象有时候还挺好玩的。那我上青少年心理学这么多年呢，我老师会提到一个我的学生的 case。那个是我的助理，他是我的第一个到台大来之后的第一个助理。他有一个女朋友，听说是当时在台大里面的一位才女。这个女孩子念的不是心理系，可是她交了一个心理系的男生的男朋友，然后她常常在我们的实验室混。然后我觉得这个女孩子真的是很有气质，然后听说她功课很好。就有一天呢，我的助理就偷偷告诉我一件事，他说：“老师，我跟你讲，我的女朋友什么都好，她就是有一个死穴。什么样的死穴呢？她就是别人不能说她笨。”那我说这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为什么那个这个字这么 sensitive？ 她说，因为她国中的时候全班就是做团体智力测验，然后她的分数非常非常低。然后因为她的团体智力测验非常非常低呢，然后她又考试全班第一名，所以从此以后呢，他就变成老师教训全班同学的一个 model， 就是你看，你们看，你们成绩考这么差，你看那个某某某，他的智商这么低，他都可以考成这样，为什么你们都不好好用功？好，那对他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伤害。那的确啊，这个智力测验，国中的那个团体智力测验，至今都还是有非常大的问题的。好，所以就是所以大家就是看到那个智力测验做个参考就好。我其实我们自己家小孩也有这样的经验，就他在国中测的智力测验的分数也是非常非常非常低。好，那个就是很好玩了。好，那我当时因为我自己对看待这个养小孩的方式不是从智能来看，所以我也看看就是 OK 算了，没有把它当回事。那可是那个过程真的是很好玩，就老师就很紧张的看着我，因为知道我是台大老师，就是那个国中老师就是很抱歉的，就是哎呀这怎么办什么等等。那我自己其实那时候是不担心了，那现在回想起来真的也还没什么好担心的。那不过如果真的就是说我的孩子真的智能很低的话，我觉得也不怎么样，因为我很相信天生我才必有用，就每个人在这世界上都有他自己的位置。好，所以这件事情真的是要好好的审慎的去思考这个 IQ 对这个社会或是对父母的期待是什么。那我记得我以前也碰过就是朋友的朋友啊什么就跑来问我这件事情，因为他们在孩子小的时候就自己觉得孩子非常自由，然后想让孩子跳班，然后就是这种家长，就是当然有这样的孩子，然后我们实验室也有这样的孩子，但是问题是说，并不是每个孩子都是这么容易就可以跳班的。但是很多家长他们就是觉得孩子就是比别人好，然后很想让孩子在很小的时候就出人头地，那样子的压力其实是很恐怖的。好。那这是我们要讲的第一个关于我们看到 IQ 这件事情之后第一个要注意的事情，就是标签化以及刻板印象。那第二个我就是要讲的是 IQ 这个分数它并不是 competence， 它并不是能力。所谓的 competence，说一个孩子很 competent 很有能力，其实并不是用你的推理、你的记忆、你的就是数学分析就可以做决定的。那有很多不同的角度我们可以去看智能到底是什么。所以后来的学者就提供了我们很多其他的测量智能的方式，而且我们叫它 multiple intelligence， 叫它多元智能。请你翻到下一页114页。好，那我们会介绍两个很简单的介绍两个多元智能的学派，那是现今比较有名的学派。第一个是 Sternberg，Robert Sternberg 现在还在耶鲁大学教书。那他给我们的一个概念叫 Triarchic Theory。Triarchic 就是 tri 就是三元嘛，哈，所以他是一个三元智能论者。那请你看到是哪三元呢？
在第三行开始。第一元是 analytical intelligence， 叫做分析力。第二个叫做 creativity， creative intelligence， 叫做创造力。然后第三个很好玩，叫做 practical intelligence。practical 是你可以把它翻成实务的，实际的实，实务性的。那我们来看看这三个是什么意思呢？好，我们请你先翻到107页，我们在讲的那个 topic 就叫做 creative thinking。然后你看107页，它有两个黑体字，一个叫做 convergent thinking， 叫做收敛思考。那收敛思考的意思就是说，很多事情是有标准答案的。比如说你做算术，你做分析，然后它其实是有标准答案，你会做对或做错的。那这种东西通常我们叫它 convergent thinking， 是收敛思考。那还有一种叫做 divergent thinking， 好，就是发散性的思考。比如说我问你，请你把所有世界上可以是圆形然后有功能的东西想越多越好。圆形的东西可以有什么功能？好，那你就尽量去想啊。它算是一种发散性思考，因为它你就是必须要一直去想说，哎，在这个我的生活中到底有什么东西是跟圆形什么等等有关的。那创造力，或者是这种发散性思考呢，是每个人又有别的能力，不一定是他的 IQ 成绩高他就一定有很好的发散性思考。所以呢 Sternberg 的测量里面就是告诉我们说，除了所谓的 analytical， 你看他后面在 analytical 写的就是比如说可以去分析，可以去判断，可以去评估，可以去比较。好，那这些都是我们一般在 IQ 测量里面会测到的东西。可是 creativity 却不是在我们一般的 IQ test 里面去测得到的东西。那我们叫它是一种发散性 divergent thinking 的能力。好，那第三种叫做 practical intelligence。那这个意思就是说，这个人是很有执行力的，可以去应用的，可以去把很多事情就是 get things done。那我们会有英文有一个说法是这样的，英文说啊，有一种人啊，在学校里面功课很好，那我们甚至就是英文里面一个说法叫做 nerd 嘛，就是我们说这个人呢，有所谓的 book smart， 他很会念书，很会思考什么的。可是有些人呢，我们说他有 street smart。他在街头巷尾，他是很能够去组织人群，他能够去把事情真的做好。然后这种呢，他不一定在功课上面可以在成绩考试成绩上面做到很好，但是他有他的 street smart。那我们说这个东西叫做 practical intelligence， 好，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呢 ，Sternberg 就已经把这个东西看得很广了。好，那我们就介绍下一个人，这个人叫 Howard Gardner。他现在也还在，他还不算很老哈。Howard Gardner 在哈佛大学，那他把整个intelligence 呢分成了八个大的不同的领域，请你看一下115页上面的八个小点，我们一个一个来看。第一个叫做 verbal， 就是所谓的语文能力喽，作家、新闻记者，好，这种人都是语文能力很好的人。那还有第二种叫做 mathematical， 数学能力很好的人，比如说他是工程师，他是会计师，他是科学家，那他可能都是需要有一定的数学能力。第三种叫做 spatial， 那是空间感，那这些空间感的人，比如说雕塑家、建筑师，或者是航海的人，那他都需要很好的空间感，或者是飞机的飞行员也要有很好的方向感跟空间感。然后第四个叫做 bodily kinesthetic， 比如说 Kobe Bryant， 运动很好的人，运动员，或者是 surgeons， 外科医生，他都需要他的能够控制自己的肌肉能力是要非常好的。然后第四种是 musical， 那当然就是跟音乐，不论是指挥、作曲者等等的都是 musical。然后再来下一种叫做 interpersonal， 是人际关系的。
那通常一个好的人际关系呢，才能够让很多的职业能够顺利完成，比如说老师，或者是 sales 业务员，还要销售东西，他需要有很好的 interpersonal 的能力。那或者是心理学家，尤其是这些比如说心理师啊，临床心理师、咨商心理师，他需要能够在人际上面去处理人际比较 smooth 一点。那还有另外一种叫做 intrapersonal， 是对于内在的。好，那这个 intrapersonal 呢，包括宗教学者，好，或者是 psychologist 也是很需要，就是说你要去帮助别人的时候，尤其是别人的心理健康的时候，你一定要对自己有足够多的了解，所以他的 intrapersonal 的能力也要很好，对自我的了解也要很好。然后第八个叫做 naturalist。就是我们会说有些人就是有绿手指，他对于植物非常的有感，那他比如说是一个植物学家，或者是一个园艺学者，或是一个生态学者，那他就是跟自然界的关系是非常容易，就是能够有一个很好的关联。好，所以呢你看到的是 Howard Gardner 又把多元智能分得更细。那下面115页右下角有一个图，我想这个图是非常好的，让你看到说 Sternberg 跟 Gardner 之间的关系是什么。那所谓 Sternberg 的 analytical 其实就是 Gardner 的语文能力跟数学能力，那 Sternberg 的 creativity 他说事实上是跟 spatial 跟 kinetic movement 或者 musical 都有关。那其实真的好的一个科学家，你要创新，你要 发明，你要发现，其实也是需要数学跟语文上面的 creativity。 好，所以他虽然 Gardner 虽然讲了 spatial movement 跟 musical 在这个 creativity 上面，那其实 verbal 跟 mathematical 也是会有发散思考的成分在里面。那然后 practical 就是 Gardner 讲的 interpersonal 跟 intrapersonal， 那所以 Sternberg 没讲到的其实就是跟自然界的关系，是在 Gardner 里面有特别提到的。好，那下面我们就要再加一个小小的注解。你看到这个图之后，看到这个表之后，你看到最右边的那一栏，那是什么东西呢？那就是近年来非常红的一个东西，叫做 EQ。 我一直怀疑所谓的 EQ 这个 terminology 是台湾发明的，因为其实后就是这个 Goleman 这个第一个发表了那个 Emotional Intelligence 这本书的人，他的英文标题就是 Emotional Intelligence。 大概在1990年代这本书被介绍到台湾被翻译成中文的时候，他的第一版中文版就取了 EQ 这个名字。只要是商数可以乘积做比较的，都是我们这个文化里面特别吸引人的。然后呢，这本书发明了不久之后呢，就有一个台湾非常有名的儿童科学杂志暑假跑来找我，说要跟我谈谈，我就让他来了。他就说我们平常这个科学杂志呢，在暑假就会有办夏令营，那我们觉得说今年因为有这个 EQ 这本书出来呢，所以我们想要也给小朋友一个测量，让家长知道孩子们的 EQ 有多少分。那不晓得老师你可不可以提供一些测量工具，让孩子们有一个分数可以给家长看。好，那我当然就是好好的教育了他一下。好，那总之 EQ， 好，什么是 EQ， 什么是 emotion， 我们不要这样讲好了，什么叫 EI 好了，什么叫 emotional intelligence。 在那本书刚刚开始，如果你去读那本书的话，他刚开始他其实介绍的是一个纽约公共汽车的司机。好，他的第一个故事《开宗明义》第一章的第一个故事就讲一个纽约的公共汽车司机。那这个司机呢，他每天早上上车以后，每一个人都会跟他打招呼，他也会跟每个人打招呼。然后呢，就是车子里面永远放着快乐的音乐，他每天都就是跟人家聊天，然后让整个车子的气氛都非常好，好到一种后来有乘客说，他们每天就在那个固定的时间上班的时间呢，希望赶上那个时间，如果太早去了情愿等他那班车到，如果太晚去了 miss 那一班车呢，大家都会觉得很遗憾。为什么？就是每天早上一早起来见到的第一批人跟第一个公车司机，就是让他觉得就是非常的舒服快乐。那这个公车司机就等于是聚集了很多的正能量。
好，那从这个故事出发，他当然就是一整本书在讲什么叫做 emotional intelligence。好，那请大家来说说看，你觉得什么叫做 emotional intelligence？ 我相信大家一定在这个什么时候的 conversation 或什么时候说，哎呦，我跟你讲，这个同学 EQ 不错。什么样的人你觉得他是有情绪智能的人？情绪状态。嗯，很好。知道自己的情绪状态。还有呢？哎，你们都很棒哎！再来，还想到什么？啊，怎么样调试法？哈？就是他的方法很多，可以用不同的方法去调适自己的情绪，很好。就其实我自己想要给你们的答案，就是说一个有 EQ 的人，他其实是可以 accurately 可以 perceive 自己，可以很正确的去 perceive 感受到自己的情绪跟对方的情绪，而且呢。他也知道 accurately 怎么样去正确的去表达自己的情绪。好，这都是非常重要的事情。那除此之外，还有就是一个人应该要了解到情绪的表达，事实上是context dependent， 然后 role dependent。 怎么说 context dependent？ 你带着一个小孩走在路上，他东看西看问你的问题，你不必对他大声斥责，但是如果说他走在你前面，走到一个红绿灯前面，他马上要过马路，其实那个时候是绿灯，但是他不懂，他马上要冲过去了，那你完全不要顾形象。好，那你不要像平常一样温文尔雅的，很慢吞吞的，好，然后跟这个孩子说，小心哦，是绿灯哦，现在过了，等一下会被撞哦，他可能已经就被撞了，对不对？好，所以就是说，在不同的时间点上，你要做什么样的事情，你要怎么样去表达你的情绪，事实上是不一样的，所以它是 context dependent， 那 role dependent， 的父母跟老师跟一个领导者。他在什么时候能够表达多少情绪，其实也跟他的角色会有关系。所以你在适当的时间点去表达适当的角色里面可能会有的情绪，他所带来的效益可能是不一样的。好，所以我们在表达上面呢是 context dependent， 这件事情其实是非常重要的。那还有呢，就是说除了我们用这些从这些角度去想这些事情之外呢，还有就是我们平常在想到情绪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要了解我们的情绪它的 impact 有多大。你当你表达你的情绪的时候，你应该心里有想到这个情绪它的 impact 你表达出来这个情绪并不是你自己一个人受影响，而是你会去影响别人。所以当我们在思考情绪、读自己的情绪、表达情绪的时候，一定要先想到这个表达出来之后，你可以去想象它会发生什么样的后果。而且呢，我们会想象到说，情绪其实最跟两件事情最有关系，一个是认知，一个是 relationship。而且呢，情绪跟认知以及情绪跟人际关系呢，它是双向的。好的人际关系会让你有好的情绪，
好的爱情关系、好的亲子关系会让你有好的情绪。你碰到了这些人，你会非常快乐，因为你觉得你有安全感。但是如果不是好的关系的话，而他又是你亲近的人的话，那你每天会不想回家，不想见到你的伴侣。好，那这个是关系是互相之间的。那如果说你的情绪很好，那也许你的 relationship 也会跟着好起来。你的表达是适当的，你会读别人的情绪，那你的关系会更好。认知也是一样。那我们现在已经有非常多实验室的实验做出来，就是说当一个人是在好的情绪的时候，他的认知思考是会想到的事情会不一样，然后他愿意分享的行为也不一样。可是当你的认知在另外一种情境底下的时候，比如说我在实验室里面以前去 induce 小朋友，我当然是做的是幼儿，可是我有办法在实验室里面去 induce 小朋友的正向或负向情绪。好，用说故事，用音乐，用要他想象一些事情，你马上就可以看得到小朋友的情绪会跟着他的认知而有所起伏。所以这些双向的关系以及情绪的整体的对于外界事物的 impact， 是有一个有 emotional intelligence 的人他是可以去想象得到的。那最后一点我要提醒大家，就是这同学很好，他用了调适这两个字，我比较喜欢 regulation 这个字，我不喜欢管理。好，或者是控制。情绪不是用来控制的，你不是说要控制自己的情绪忍住，而是情绪你要怎样去调试，那它其实就跟认知会有关系，或是跟不同的方法会有关系。那只是去忍住，只是去控制，并不能够解决一个人真正在情绪上面的问题，或是他可能引发的负向的状况，其实是要用调试，用 regulation 的方式去解决它。好，那这是以上呢，我对 individual differences 想要跟大家分享的部分。